当初因为要让破病父亲会当食两补充营养，不过又搁烦恼会让两年过掉。但建华就开八九月时间，用心研发出一个看袂到两年，不过煞会当食到两年营养的混合卵，并且嘛申请专利，未来伊愿意开班授课，和这个技术会当更加普遍，让袂爱食两年的人嘛会当介意食卵。位伫安平区建平路这间茶叶专卖店，每间头家拢无用煮茶叶卵，邓先生的茶叶卵平方上桌。虽然外表和八克以后的茶叶卵并无无同，不过当切开一看，却发现无两年。唔呐，茶叶卵如此，连水煮卵也同款。原来这是经过业者开发，而且都申请到混合卵结构新型专利。整颗好好的蛋放进去之后，把它利用离心力的原理，把它蛋黄蛋白在里面做混合了。所以你就看不见蛋黄，不是没有蛋黄哦，是看不见蛋黄。可是你可以把整颗蛋的营养都吃进去。好不容易我们又经过，八个多月的时间去研发它，然后经过不断的失败破裂，然后慢慢到现在慢慢有成熟了。再加上我们又拿到了8月1号拿到了我们的专利，混合蛋的专利。而且表示，因为破病是大人想要吃卵补充营养，有几啊摆因为吞卵磷变过掉。当下才有将两百空两年混合做伙想法，研发出混合卵。这条虽然是两百口感，同样款会食到两年的营养成分，吸引不少消费者喜爱。就是没有蛋黄，对啊，但我觉得吃起来就是比较不会那种像那种吃到有蛋黄那种鸡龟的感觉。对，所以我觉得这种比较好。对啊，但因为我觉得是它可以整个都吃进去，像我去外面的话，你还会把蛋黄丢掉，那我就觉得，那这样子整个吃进去，这样比较划算啦。业者表示，制作混合卵的茶叶卵，除了先挑选品质好的卵以外，再经过摇卵，和两百空卵磷混合之后，用水煮滚，再来浸着天然的中药，以小火煮成茶叶卵。整个过程要开5天，相当的高工。为了让这个技术普及化，伊也愿意开班授课，和不爱食卵磷的人，也会介意食卵。记者孙颖和阿平区采访报道。